好久没有更新视频了，因为前段时间我支原体感染，咳嗽了很久，现在终于休养好了，可以开始拍视频了。趁着今天天气比较热，今天就蒸个凉皮儿吃。昨天这个炉桥子给掉了，我们今天先把它收拾一下再开始做。这个蒸凉皮的螺肉我们老早都买好了，就为了今天做准备。如果我没有生病的话，早都可以做了。让我好好学一下这个是怎么做的。我看。我们准备了桂皮、八角、茴香、香叶，这个是用来熬大料水，也是调凉皮最重要的调料。这洗面咋跟洗衣服一样？爸爸玩内内的，请我手洗吧吗？滋的到处都是这个。一会儿坐你屁股上。此刻，一个雄鹰般的女人写出了面筋。哎呀妈呀 ，QQ 弹弹，还能拉丝儿。咱的面筋是这样做的，煮熟了就可以吃了。我为啥我装不起来？给当个眼睛。好。做这个比较考验技术，刚那个水太烫了，我手都伸不下去，更别说转这个了。放到上面。太地的黄瓜都长出来了，摘了去和在面皮里面吃。这比外面卖的好吃，但是我宁愿哪一份都不愿意自己做，太烫了。